工地地面鹰架东倒西歪，甚至还超出施工围篱，占据到旁边的人行道。 往上看，鹰架外的防尘布被风吹破，里面的鹰架有一大部分全都外露。警方在现场放置三角警示锥，并且指挥交通，就怕来车没有注意到，非常危险。受到轩岚诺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基隆中山区中和路一处工地的鹰架被7到8级的强阵风吹落，另外这里的招牌也被风吹倒在地面。 招牌挡住仁爱区仁武路路口，封锁线也已经拉起来，单一线道的小路车辆完全无法通过。台风来啊，昨天就先把它围起来，就把那个电灯直接剪下来。还好前一晚就把封锁线拉起来，招牌被吹落时没有人车经过被波及到。而这个轩岚诺台风对基隆的威胁并不小，潮境公园浪越打越高，浪高达到4到5米，直接扑上人行步道。 基隆一早的雨呢，都是一阵一阵的，但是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到整个风浪是非常的强劲，尤其呢在潮境公园的岸边呢，这个浪花都是直接越过栏杆打上来。 基隆港从1号晚上风雨就不小，一直到隔天上午都还是雾蒙蒙一片。轩岚诺台风虽然没有进入台湾，但威力还是不能小觑。台风风雨一阵一阵，民众千万不要轻忽，也要避免前往海边活动。TVBS 新闻刘新奎、朱光宏、张玉科、钟永轩基隆采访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